声音是剪辑的关键，好的音效可以帮助你快速的引导情绪，强化动作，弱化突兀的转场。今天一个视频给大家讲清楚音效的不同分类以及适用场景。视频的最后我会给你分享我做商业摄影师5年收藏的所有的音效，希望你会喜欢。着急的朋友也可以先去评论区，有个小福利送给大家。欢迎回到水狗工作室。Jones、Atmosphere 和 Undertone， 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种气氛类的配乐，完全是用于表达情绪这一个作用。这类音效有积极向上、充满希望的，也有暗黑消极、充满悬疑色彩的。这类音效非常适合一些无人机拍摄的空镜镜头，百试百灵。这个是打击乐中的镲片。我们把它的声音倒放，就形成了一个反转镲。上升音效 Riser 也是同理，它的波形是由低向高，慢慢的上升，到达顶峰之后，突然的降下来。那这类音效可以用来制造悬念，提高观众的期待。最后这个快速的下降，你可以用它来引出影片的一个新的段落或者新的章节。Ambient texture 或者叫环境声，它模拟了你在现实世界中会听到的所有的声音，大到鸟语花香、城市堵车、海浪卷击。小到你在海上听到的轮船声，或者在街上听到的自行车的声音，我们都把它统称为环境音。环境声的运用可以帮助你快速的构建场景，带领观众进入到一个更加可信的世界当中。Whoosh 和 Swoosh， 那顾名思义，它的声音就是类似于这种，你可以用它来给运镜做配音。可以模拟一个快速经过镜头的人或者车子，也可以将它广泛的运用在我之前教过的各种转场效果当中，弱化我们视觉上的突兀。这两类音效是用于各种打击和碰撞的情景。Hits 的波形是一个小山峰通常它会有一个起势，然后到达顶峰，最后再降下来。Impact 的波形和我们之前说的 Riser 正好相反，上来就最高，然后缓慢的下降，直到消失。在实践当中，我更喜欢把它们两个叠在一起用，这样听感会更丰富。Slow motion 和 time lapse 这两类音效针对的是慢动作和延时视频这两个非常具体的场景，分别用声音来强化画面的加快或者减慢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别忘了领取视频中的会员福利以及评论区中的音效资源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